为对抗中国，自去年加勒万河谷事件之后，印度政府就将中印边境问题炒作到一个新的高度，甚至不断发出战争威胁。而从去年开始，印度政府也向边境地区砸了大量的金钱来进行一些基础设施的建设，其目的自然是为印度政府在拉达克地区修建军事隧道的照片。这条隧道将担负着印度军事转移的任务。印度方面认为，通过隧道可以大大减少军队部署在前线的时间，以对中印边境做出紧急反应。据获悉，为了这条隧道，印度方面投入了400多亿卢比。然而呈现在眼前的却是，这条刚成型的隧道口上方已经裂开了。照片中我们可以看到，整个隧道墙体出现了一横一竖2道大裂缝。怎么这条隧道还没有用上就出现了这样的问题？对比中国修建的隧道外观，我们就可以看出区别了。中国修隧道为了防止隧道体裂开，一般会将洞口边缘设计为一个梯形的大斜坡，从而起到缓冲作用，以巩固隧道结构。而我们再来看看印度人修的隧道，印度的隧道口垂直平整，如刀切一般，在没有足够内部承重的情况下，就容易出现问题了。其实可以想象，一方面，印度为了军事目的下达紧急通知，施工方也会为了赶工程，也不会慢工出细活。另一方面，印度也缺乏建造隧道的相关设备。根据印度媒体的一份通告，目前印度国内盾构机有90%是从中国进口的，但随着印度政府在去年大肆宣传抵制中国制造，并且限制中国人入境，这就导致印度无法进口新的盾构机，并且很多以前买的盾构机也得不到人员维护与零件更换，只能荒废了。在缺乏盾构机的情况下，印度施工队要挖隧道，只能用挖掘车挖掘，用炸弹爆破。同时，为了赶工期，也不会花很多时间一点点加固隧道内部。在这种施工环境下，隧道出现裂缝也就不足为奇了。如果说隧道裂缝还可以理解是印度缺乏盾构机的话，那么下面一张照片更是直接让印度人破防了。接下来，网友又展示了一张印度在中印边境地区铺设的战略公路。目前这条公路刚刚铺好，还没有正式通车，但是公路的路基就已经开裂塌了。此前，印度方面就宣布，为应对中印边境问题，要在边境5个邦修建44条战略公路。这些公路修建好后，将确保印度军队在漫长的边境线中快速转移。据获悉，为了修建这44条战略公路，印度政府宣布耗资2100亿卢比。按理来说，要在高原地区修公路，绝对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，毕竟那里常年有冻土。当气温变化，冻土裂开，很容易让公路破损，因此高原公路在材料上与技术上都很有讲究。但很显然，印度的施工方既没技术也没讲究。从道路洞开的裂缝就能看出，所谓的路基也就是薄薄的一层水泥，杂草都从缝隙中长出来了。毫无疑问，包括隧道与公路在内，印度政府总共砸进去了2500亿卢比，却只是在边境搞了一堆豆腐渣。这些设施能用多久不得而知，对印度应对边境问题能有多大帮助同样不得而知。只是可以肯定一点，这些工程只鼓了官员的腰包。实际上，类似的问题在印度国内并不罕见，这也是由于印度独特的政治制度造成的。印度的管理类似于皇权不下乡，尤其是对于偏远的边境地区，政府更是难以管控。于是乎，地方宗族掌握了这些地区的实际管理人员，其中就包括工程的招标。在中央拨款后，从中央到地方都要经过层层盘拨一番，然后将工程承包给地方关系户。这些关系户随便做点工作，应付一下差事即可。而这种情况从上到下，大家其实都心知肚明，只是没人点透。在印度，做买卖与干工程吃回扣的现象可谓屡见不鲜，甚至包括国家层面的事宜也是一样。比较典型的例子就是印度每年花大价钱从国外买武器，而国外军火商往往涨价几倍卖给印度人。后来爆出，印度军方故意在军火生意上吃回扣的案例也不少，但到了第2年，这样的事情还会继续发生。国家的军火生意都尚且如此，更何况是基础建设，在基建上能吃多少回扣，基本取决于印度官员的胆子有多大。而且，就算事情玩砸了，也总有理由搪塞过去。
有一个比较典型的例子，在2019年8月底的时候，印度的贾坎德邦的一条运河上，一座大坝在使用还不到1天的时候就被水给冲塌了。当时当地官员刚给这座大坝剪彩完，结果10多个小时后，当地居民发现水位不对劲，向当地官方做了报道。而在官员还在去往大坝的路上，消息就传来了，这座大坝居然塌了。离谱的是，经过后来的消息，这座大坝在启用前已经修建了42年，成本也从最初预算的12亿卢比一路涨到了近220亿卢比，这价值造一条先进的驱逐舰都是够的。然而，就是这一个花费惊人的大坝，使用寿命仅为22个小时。更离谱的是，事后印度官方竟把锅甩到老鼠身上，表示是老鼠在大坝内打洞筑巢，造成大坝松动。然而最后事情就这么不了了之了，没有任何印度官员受到审查。然而印度却经常以大国自居，甚至在数年前，不少印度学者都预测，印度将在2020年成为超级大国。当然，到了今天，这个时间已经变成了2030年。而印度想做大国，有一个习惯，那便是处处与中国比较，还想在任何事情上胜过中国。中国与印度的起点相似，但是从上世纪80年代起，中国经历经济腾飞，并且在今天成为基建狂魔，在海内外修建了大量的奇迹工程。毫无疑问，中国的基建能力没有任何一个国家能与之比较。而印度虽然借着人口红利，也在近年来实现了经济增长，但却始终受制于国内的糟糕的基础建设，尤其是这2年的疫情，将印度基本上打回原形。其实在基建方面，中国一度积极寻求与印度合作。实际上，中国在印度投资建设了不少公路、发电厂与化肥厂，并且向其出口地铁、列车与盾构机。可以说，中国并没有想把印度视为一种竞争关系，但是在印度的宣传中却绝口不提中国对于印度基建的帮助，反而不断渲染中国威胁论。尤其是最近这段时间，中印关系由于边境问题激化，闹的是尘嚣甚上，更加进一步激化了印度对中国的抗拒心理，甚至政府带头要抵制中国制造，其结果却是把自己弄得最尴尬。